一个平常人，每天都遇到好多问题。最近我一直在想的问题，就连爱因斯坦和牛顿都没有一个formula来解答。这个problem就是女人的直觉。然后那天，他 suggest 我去白沙吃八公爹，走到半路我就问他哦，在这边转左还是转右哦？然后他讲，转右啦。对不对啊？对啦，上次我跟我朋友来吃也不是转右啊。走错就背个阿福啊，跟你讲要转大个圈哦。我觉得应该是转右啦，因为我上次到了这个时候还用讲咩？你是走错了哦。哎，他们两个好像在一起了哎。是，我是这样觉得哎，是不是？什么？是啊，给我的 feel 都不一样了哎，很明显啊，我直接告诉我他们两个在一起了啦。说，你没有觉得哎？就因为上次我看他们两个就是、哦，你看，要跟我讲什么 feel 什么感觉？不是不是哦，我不明白他们一直讲什么女人的直觉，真的会那么准呢？广东话的一句哦，要周记怎么合意？如果他们什么都知道，就赢完了哦。不可以，我今天一定要找出一个答案。直觉啊，很难解释的哦，直觉。女人的直觉啊，我们女人直觉很准，你不用问我怎么这样准，因为我又不懂怎么这样准。与生俱来的吗？这种东西？觉得哦，是神给我们女人的力量，难讲的咯，就是天生的。直觉就好像女人有胸部一样哦。不过有时候会不准一点点啦，买万字也没有每次中了嘛。你知道，就你很难解释为什么女人会有胸部了吗？是不是？但是哦，来夜的时候哦，心情不好，直觉就不准了咯。总之，你们男人最好是相信我们女人直觉啊，不然自己做错事自己小心。很准的，我跟你讲，自己小心啊。有时我在想，是不是我们很不了解女人，还是她们天生根本不能被了解？女人的直觉其实是存在的，或是女人只想把自己复杂化？而身为男人对于女人的责任又是什么呢？